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ineco。今天呢，要来做一个史诗级的开箱。为什么称之为史诗级呢？因为今天开箱内容呢，就是我们的麦克风之王 U87AI， yeah， U87。身为一个音乐人呢，你可能会需要录制 vocal， 录制 vocal 呢就会需要麦克风。在我订购 U87AI 之前呢，我就上网查了很多评价，看一下比如说大家是推荐哪个麦克风啊，然后哪个麦克风 CP 值最高啊，然后大部分的人，就是不管国内国外的网友都说 U87AI 这个麦克风真的很好，所以大家会叫它麦克风之王。那么现在呢，麦克风是拿这一支 SE2200， 那我们今天就来开箱，然后还有比较一下 SE2200跟我们的 U87AI 到底它的声音会差多少。 SE2200 呢差不多是我记得好像10000多吧，那我们的 U87AI 呢是差不多11万-12万左右。那我们看看这个价差到底会带来多少的差距，真的有这么好用吗？我们来实测一下。Oh yeah，还没拆封的，刚寄来的，热腾腾呢，开箱喽！等一下，这一箱应该是我们的麦克风吧？如果是别的东西，我会傻眼哦，因为我还不知道里面是什么。保护卡，好，来，大家看一下里面，噔噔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。这支麦克风呢，就是大家都说每大录音室的基本配备。问很多有在录 vocal 的朋友啊，他们就说：哇，你这样买就 U87AI 哦，好 rich 啊！告诉你，这不是 rich， 这个是一个对，你知道对声音的要求。当你玩音乐到一个程度，你就会变成一个追求完美声、追求音质、追求完美的人，变成魔人啊！人家是魔人啾啾。魔人因此，欢迎我们的主角大驾光临。噔噔，大家有看到吗？这个是纽曼的，纽曼的。好，纽曼就是我们上次开箱的那个耳机一样的品牌。就这个也是纽曼的，纽曼呢就是德国，它是德国的品牌，纯手工制造啊。哇，麦克风又慢慢敲出来的，好，来，赶快打开。之后呢，你会发现用这个很有质感的木盒装着，还有一个防震避震架。这个避震架好像蛮贵的，也是要几千块。对，我们看一下，先看一下这个避震架哈。我们的主角最后再登场。这避震架呢，全部都是金属的，然后它可以把麦克风锁在上面，这里可以锁起来，所以它就不会掉下来。我们的主角来了。发光啊！你看这木盒多有质感。就是它，就是它，我等了它好久。好，开箱完之后呢，我们赶快测试看看吧。Crashing, hit a wall.Right now, I need a miracle. Hurry up now, I need a miracle. Crashing, hit a wall. Right now, I need a miracle. Hurry up now, I need a miracle. Stranded, reaching out. I call your name, but you're not around. I say your name, but you're not around. Stranded, reaching out.I call your name, but you're not around. I say your name, but you're not around.
好啦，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。那我给的评价呢，我是觉得纽曼的东西真的还没有让我失望过，不管是耳机啊，或者是麦克风，或者是它，因为它还有一个喇叭，好，之后再开箱给大家。我觉得都没有让人家失望过，真的是德国产品的保证，德国品质坚若磐石啊。那如果你们有什么想法的话，底下留言告诉我，然后也可以告诉我说你们自己觉得音质怎么样，哪一个音质比较好，还有你觉得哪一个麦克风听起来比较好听。好，那谢谢大家观看今天影片，那记得要订阅还有分享出去，让更多人看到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